有一个黑黑的东西，那就是九只青蛙了哈，那就是九只青蛙了哈。好，哎，这个帅哥够聪明了哈，这个帅哥啊，用手机把它拍下来，再慢慢放大，哎，美女啦，哈哈。好，来，日月潭的水是从哪里来？我们后面有一座最高的山，它是我们的水社大山，它的海拔有2059公尺。